现代工业皇冠上的明珠，也是让无数大国博弈、让无数科技巨头失眠的东西——光刻机。很多人说光刻机是人类制造出来的神迹，也有人说它是物理学限制下的最后挣扎。但说实话，如果你去搜那些专业的论文或者视频，看完之后，你可能还是满脑子的多层反射膜、浸没式系统、双工箭台，不仅没听懂，反而更焦虑了。今天我想换个方式，像老朋友聊天一样，把光刻机这层神秘的面纱给揭开。我想告诉你的是，光刻机其实并不神秘，它的核心原理简单到你小学就学过，但它的实现难度却难到了需要全人类的顶级智慧去拼凑。如果你也对中国芯的未来感到好奇，或者想彻底搞清楚这台价值几亿美金的机器到底在忙活什么，今天这期内容绝对值得你花时间看完。先点个赞支持一下，咱们这就进入微观世界。我们要理解光刻机，首先得把它的名字拆开看。光刻，顾名思义，就是用光作为刻刀。很多人以为芯片是像木头一样一点点雕出来的，其实不是，它更像是我们小时候玩的手影游戏或者是照相机的原理。你在灯光下用手比划一个兔子，墙上就会出现兔子的影子。如果你把这束光无限缩小，把你的手换成一个极其精细的电路模板，再把那面墙换成涂了感光材料的硅片，恭喜你，你已经完成了光刻的最基本模型。但问题就在这里，我们现在谈论的可是几纳米的工艺。几纳米是什么概念？你的一根头发丝大约有8万到10万纳米，也就是说，我们要在一根头发丝的横截面上整整齐齐地刻出几万个开关。这时候，普通的刻刀、普通的针尖已经完全没用了。物理学告诉我们，你永远无法刻画出比你刻刀本身还小的细节。在微观世界里，这把刻刀就是光。这里就涉及到了第一个核心知识点，也是让所有光刻工程师秃头的根源——衍射。简单来说，光并不是我们想象中那种绝对笔直的射线。当光穿过一个极小的缝隙时，它会像水波一样散开，缝隙越小，散得越厉害。如果光的波长太长，你刻出来的线条就会变得模糊，就像你用一个粗大的马克笔在指甲盖上写字，无论你技术多好，最后写出来的肯定是一团黑。为了把字写得更小，我们就必须换一支更细的笔，也就是寻找波长更短的光。这就是为什么你会听到深紫外光 DUV， 还有现在最先进的极紫外光 EUV。我记得以前跟一位在半导体行业待了10几年的老前辈聊天，他说大家最初其实并没打算搞 EUV， 因为那简直是在挑战物理定律。最早我们用的是可见光，后来变成了高压汞灯产生的365纳米光，再后来到了193纳米的深紫外光。到了193纳米的时候，大家发现路断了，因为波长如果再缩短，几乎所有的玻璃透镜都会吸收这些光，光根本传不出去，更别说刻芯片了。这时候人类的聪明才智发挥到了极致，既然光不能变短，那能不能改变环境？于是就有了浸没式光刻。简单说，就是在镜头和硅片之间塞进一层水，利用折射原理，硬生生地把193纳米的光变成了等效134纳米的效果。这一招让 ASML 直接封神，也让老牌霸主尼康、佳能瞬间掉队。这就是科技行业的残酷之处，一个切入点的选择就决定了未来20年的生死。但水也有极限，要进入10纳米以下，我们必须面对那个终极恶魔13.5纳米的极紫外光，也就是 EUV。你知道产生这种光有多难吗？这可能是我听过最像科幻小说的工程实践。ASML 的机器里每秒钟会有5万个微小的稀滴落下来，这时候两束功率极大的二氧化碳激光会精准地击中这些稀滴。第一枪把稀滴击扁，变成一个完美的圆饼；第二枪直接把它炸成等离子体。就在这一瞬间，它会放射出极紫外光。这种精度要求相当于你站在地球上要用激光射中月球上的一颗乒乓球，而且1秒钟要射中5万次，一次都不能偏。这种对能量、时间、空间的极致掌控，真的让我每次想到都觉得头皮发麻。这已经不是在造机器了，这是在驯服物理。然而，产生这种光只是第一步。更变态的是，由于这种光的波长太短，所有的透明介质，包括空气，都会吸收它，所以 EUV 光刻机的内部必须是完全真空的，而且你不能使用透镜来折射光，你只能用反射镜。你可能会说，反射镜还不简单，家里梳妆镜不就是吗？不，这些镜子可能是人类历史上最平整的表面。如果把这些镜子放大到中国国土那么大，它表面的起伏不能超过1厘米。如果镜子稍微有一点点不平，反射出去的光就会偏支千里。这些镜子是由德国蔡司公司提供的。这种精度就是所谓的细节碾压。讲到这里，我想大家应该能感觉到光刻机为什么贵，为什么难了。
它不是一个公司、一个国家就能搞定的。它需要德国的镜头、美国的激光源、日本的化学原材料、台湾和韩国的工艺反馈，最后在荷兰组装。这是一场全人类精英的接力赛。对于我们观众来说，了解这些有什么用呢？其实这不仅是科技常识，更是一种思维方式。当你看到一个看似无法逾越的鸿沟时，比如波长限制了分辨率，你是选择放弃，还是像那些工程师一样去想能不能塞层水进去，能不能用激光炸开CD？这种从第一性原理出发，不断突破边际的精神，才是光刻机带给我们的最大启发。如果你觉得这一段关于光的博弈挺有意思，别忘了把视频分享给那个也对高科技感兴趣的朋友。这种硬核知识值得我们一起琢磨。接下来我们要聊聊那个同样变态的部分，就是光刻机是如何在高速运动中保持原子级精度的，也就是所谓的双工箭台系统。这部分故事比光源更具有机械美感。把目光从那个狂暴的激光器转到光刻机里面，另一个同样让人惊掉下巴的部分，双工箭台系统。如果说光源是光刻机的眼睛和刻刀，那么工箭台就是它的手。这对手不仅要稳，还要快到产生残影。想象一下，你手里拿着一支针，要在高速行驶的高铁上，在一粒大米上刻出一篇出师表，而且每一个字都不能歪。这就是光刻机工箭台在做的事情。它承载着硅片，在曝光的过程中不断的高速来回移动。早期的光刻机只有一个工作台，放上硅片，对准，曝光，然后取下来换下一张。但随着芯片需求的爆炸， ASML 想能不能效率翻倍，于是他们搞出了双工箭台。一个台子在忙着给硅片曝光，另一个台子就在旁边忙着测绘对准。等第一个干完了，两个台子像跳华尔兹一样精准的交换位置。这个对准的精度是多少呢？是纳米级的。这种移动是在磁悬浮状态下完成的。为了消灭哪怕是一丁点的机械震动，工程师们甚至要考虑机器运行产生的热量会导致金属膨胀几微米的问题。这种对物理极限的压榨，就是为什么 ASML 能把尼康和佳能甩开一个身位的原因。人家不仅刻得细，还刻得快，效率就是生命。这在商业博弈里就是降维打击。这其实也给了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职场启发。很多时候，决定胜负的不是你能不能做成，而是你能不能在保证质量的同时，极大的提高效率。说到这儿，你可能会好奇，既然原理大家都懂，技术细节也摆在那儿，为什么我们追赶的这么吃力？这就是我想说的第二个深度洞察。光刻机不是造出来的，它是养出来的。很多人有一个误区，觉得搞定图纸，买到零件，按照说明书组装就能搞定。但光刻机里面有超过10万个零件，来自全球5000多家顶级供应商。ASML 其实更像是一个超级系统集成商。这里面有一个黑匣子逻辑，比如蔡司给 ASML 提供的镜头， ASML 不需要知道镜片里原子是怎么排列的，它只需要给蔡司提出最变态的需求，而蔡司为了满足这个需求，可能花了50年去迭代磨镜片的药水配方。这种工业底蕴不是靠烧钱、靠砸人、靠几年时间就能速成的，它更像是一个全球协作的生命体。美国提供光源和核心架构，德国提供光学系统，日本提供光刻胶和化学品，台湾提供海量的生产数据反馈。ASML 坐在中间，通过几十年的数据喂养，不断优化算法和硬件的匹配。如果你问我国产光刻机的破局点在哪儿，我觉得不在于能不能复刻出一台一模一样的机器，而在于我们能不能建立起自己的生态反馈系统。每一次失败的实验，每一个报错的数据，都是通往成功的燃料。讲到这里，我想稍微升华一下，咱们看光刻机，别只把它当成一个冷冰冰的机器或者一个地缘政治的筹码。光刻机本质上是人类对这个物质世界发起的一场极限攻坚战。我们人类这种碳基生物居然能指挥光子，在几纳米的尺度上构建出一个逻辑极其复杂的硅基世界，这难道不是一种极致的浪漫吗？当你手里拿着手机滑动屏幕的时候，你要知道，那颗指甲盖大小的芯片里有着数以百亿计的晶体管，它们每一个都是经历了刚才我说的CD 的爆炸、真空中的反射、原子级的对齐，最后才来到你手中。面对这种人类最高智慧的结晶，我们不需要焦虑，更不需要盲目自大，我们需要的是一份敬畏之心，以及一份敢于在黑暗中摸索物理极限的孤勇。如果你听完这期内容以后再看到光刻机这3个字时，脑子里不再只是那些复杂的参数，而是能想到那颗在真空中跳舞的 CD， 能想到那些为了1%纳米的平整度而奋斗终身的工程师，那我的目的就达到了。这就是科技的魅力，它让我们在微观世界里看到了宏观的壮丽。好了，今天的内容信息量确实有点大，值得你收藏起来多听2遍。
如果你对半导体行业还有什么想了解的，或者对国产替代有自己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深度交流。我会持续为你深挖那些硬核科技背后的底层逻辑。不想错过下一期关于量子芯片或者 AI 算力荒的深度拆解，一定要关注我，点赞过2万，我们马上安排下一期硬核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